我怎么这么晕？洗完了吗？刚刚看你脸色不太好，是不是不舒服呀？好了。怎么了你？你不是洗好了吗？怎么还坐在这儿啊？ 你起来，我要用一下洗手间。不是，啊。 38度，你刚才反应，我还以为你烧40度了。什么叫才32度？你这不是人的正常体温应该是在36.3到37.2度之间，是相对恒定的，在一个正常范围之内波动。我这明显已经不正常了。生病还不忘大道理，一套一套，没问题，睡觉就好。你去哪儿啊？去医院啊，打点滴啊。哎呦，38度你就要打点滴啊？淡定淡定哟。 不至于啊！人生病了就要去看医生，就需要去打点滴。而且很多很严重的疾病，最初的表现症状就是持续性的低烧。我明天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会，我好不起。请医生来给你免费科普一下哈，这发热是机体抵抗疾病侵袭的反应之一，用自身的防御系统就能抵抗细菌的进入。如果体温不超过38.5度，用物理降温的方法就行。 不着急用抗生素和退烧药，如果体温持续超过38.5度，并且有其他并发症产生的话，再考虑用抗生素和激素治疗，懂吗？物理降温的方法我想想，等。喂，我怎么？你真的有多凉吗？凉什么凉啊！我小时候发烧了，我妈都给我敷冰块呢。来，继续。哎，我走，走，走。小气，我换个方法。完了完了，哎呀，这是汗出的。原来我家是为了谋财害命的吧？ 还不拿走？忘你了！再喝碗姜汤吧。啊！喂，姜汤是姜块吗？不应该是姜丝熬的吗？你管它是姜块还是姜丝呢，熬了汤都一样。 喂，我自己来，我自己来，你自己来，什么来？我来。哈哈，太傻了。啊。啊。没汤了。哎，行了，走了。等一下。嗯。空碗拿到厨房去，物品要及时归位。 无需服务，请敲床头。但
是我不一定能保证我睡着了听得见。没有你，我还能多活几年。睡觉。我招谁惹谁了呀？秦医生早。早。怎么样，秦医生，准备的怎么样？早啊，宁方师兄，一切准备就绪。嗯，首先欢迎你加入我们的诊所，有你这么优秀的儿童心理医生过来义务帮忙，是我们的荣幸。谁说我义务了？我可是需要你请我吃火锅才能补偿。行，以后你的火锅我全包了。我带你去认识一下新同事。嗯，走吧。你说他会不会是什么贺氏的隐藏大老板呀？隐居海外多年，不愿意参与家族纷争。你小说是不是看多了呀？这个话题能不能就此结束了？我耳朵都要被你磨出茧了。你懂什么呀？我这叫为广大吃瓜群众谋福利，充分发挥我网络侦探的侦查技能。我们要不假设一下，是他前女友怎么样？天哪，若薇，网友的脑洞也太大了吧！睡前读物的选择就不能更高级一些吗？
秦医生，搜索引擎的排序结果往往有很多种，所见不一定就是真实的。秦医生就这么想了解我的绯闻吗？没有那个意思，我只是，想多了解一下你的过去，也好帮小宝治好他的心病。既然秦医生已经看到了那些照片，以你的专业角度来解读一下我吧。照片？我不是故意的，是他自己掉出来的。而且，不是你说的吗？你书房里的书我可以随便借阅的吗？请正面回答我的问题。我不想了解你的私事，我只是觉得照片上的你很幸福，很温暖，跟家人在一起的时候很开心，所以我想帮你找回你的温暖，为了小宝，也为了你。笑了个嘛，你笑起来挺好看的。记住你的身份，照顾好小宝就可以了，不要分心到其他事情上。还有，与你无关。好心当成驴肝肺。你放心，我会把全部的心思花在小宝身上，不会浪费一丁点在别人身上的。看到了吗？